霸占我的车位，他现在呢就说我不给买卖合同给他看，他就不考虑移车，他有什么资格要我把我的买卖合同给他看？少停了两三个月了，然后现在五一小长假我是回来了，打电话给他挪车，他要核实我的身份，要看了合同才移车。应该是3个多月吧，因为他长期不在家，所以他就。